今天我们接着来玩这个恐怖躲猫猫的躲藏者模式。哎，不对，这个是追捕者模式。我们看一下，哎，这个召唤出我们这个小宠物哦，直接从这个工藤润二开始吧。它的这个血量还有防御力是非常低的，基本上2个攻击就能把它击倒。哎，淘汰一个，我们现在去找下一个。一个普通攻击还是打中了。我们来继续看一下。哎，小心他们来救人啊！我们继续等待他们来救人了。哎，现在他这个救人非常的快。哎，可惜啊，又没打中。我的天，他救人速度也太快了吧！1秒钟就把他救起来了。我们继续等待，又去救人。这个是凡妮莎，凡妮莎的救人速度是非常慢的。我们继续在这里守候，守株待兔就行了。他又来，又想救人，哇！全部都来救人吗？还是打中了，这莉安真的是永不放弃啊！被我击倒了，直接没打中，哎，真是这个打得也太不准了吧！直接把它转换，直接击倒了2个躲藏者，直接转换成我们的傀儡。我们稍微等待一下，等待下一个最后一个躲藏者出现，我们就把它淘汰出局。我们千万这个时候不能走啊！走的话，他就会来救人啦，而且他救人速度是非常快的。哎，这个崔泽勇救人速度真的非常快，一个普通攻击还是没有把他击倒在地啊，2个马上淘汰出局，哎，太顺利了这一局。